有朋友问我这个，中国是应该走上西方民主道路，还是多党轮流执政的这么一个道路？这个话题呢，最近一些年很流行。其实它是源于清末的这么一个延续。我们知道，1912年亚洲出现了第一个共和国，就是中华民国。随着中华民国的诞生，这个所谓的道路之争其实早就解决了。现在重提这个话题没有多大的现实意义，它只能是围绕着改良或者是改革又进行了一番轮回。现代国家有三根支柱：文官政府、考试选官和民主选举。我们今天看到了中国呢，其实这三样都有，前两样基本上能看出一些门道，后面一个民主选举就有点搞笑了，几乎不存在。从1912年实行的共和国，在中国这片大地上，它其实仅仅存活了15年。因为袁世凯在1916年搞了一个红线王朝，1927年，国民党利用北伐攫取了全国的政权，建立了党国。那么共产党呢，利用建立一个新民主主义的国家这么一个号召，在赶走了国民党之后也建立了一个党国。其实共和在中国这片大地上一共实行了29年。我们知道民国以后分两节，一个5年，一个10年，一共15年，还有14年的共和是2800年前的周遭共和。那么共和这个制度在中国仅仅徒有虚名，现在已经不复存在了。党国体制下没有什么共和可言。听说清华大学组建了一个中国顶层官员和商界精英与西方学者媒体的这么一个会谈，阐释了中国的知识界不看好西方模式，认为中国需要强力集权。中国甚至试图为整个世界提出一个全球治理的中国方案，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其实中国现在的精英，他们最怕的是法治，因为一旦法治呢，他们全完蛋，都是一帮正在犯法的人。无论是他们建立的这个党国体制，还是依托于党国体制
生存的这么一些经济阶层，没有一天不再犯罪。他们所倡导的民主，所提倡的这个多党辅助中共执政这么一个方式，跟前面一个党国没有任何区别。我们知道一个国家的发展它离不开和平，和平总的来说它分三个方面：国际大环境、高层的团结、地方上的治安。从目前已知的情况上来看，国际环境对我们是越来越不利了。从2017年开始，国际社会正在摒弃中共对他们的30年来的这种怀柔，也放弃了对中共自我改良、自我进化的这么一个期盼。尤其是2018年，中共修改了宪法，最后一丝念想、和平转型的希望已经破灭。我们知道89是中共唯一一次有可能转型的这么一个界限，最后以陈云、邓小平为首的这么一些党内的保守派，他们仅仅同意了经济体制上的改革，拒绝了政治改革。和平转型中国，让中共继续留在政治舞台上的最后一丝机会已经消失了。现在再去谈，是不是应该走西方民主道路，进行多党轮流执政，都是一个假命题。中国目前遇到的这场变革，它将是很暴烈的，绝对不会用和平的方式来显现。这30年来，通过经济上的一些改革，因为存在双轨制，存在权力寻租，那么两极分化相当大，底层互害的现象越发的激烈，社会上一些极端的现象层出不穷。贫富差距加大，国内的治安问题就成了经济发展的拦路虎，现在只会是更加的艰难。党内由于习近平的开倒车，他实际上已经修改了党章，不允许任何一级的党员来妨议中央、来非议政府的一些决策。中共内部的团结已经不存在了。国际大环境从2017年开始，明明确确发生了变化。那么三个环境都出现了问题，中国的和平还能维持多久？作为一个中国人，他不是说你长了一头黑头发，有一个黑眼珠、大脑门的、惨形门牙，你就是中国人。中国人
是因为我们都在遵从中国文化，都在认同